确诊之后呢，你已经康复了，可是呢，你的喉咙还是会干燥的，或者甚至于好像有刀在割一样的那样子的难过。对，这些都可以服用一些个润喉的药方子或者是食物处方，例如蒸梨呀、或者是这个天花粉啊，或者是石斛啊，煮水喝都很好啊，都能够帮助润喉。好，那假如说你觉得人还疲累累哈，还虚虚的，对那你可以用像是那个叫做生脉散啊，生脉散呢就是人参、麦冬、五味子，那这几个东西各拿一点点啊，不要多啊，就是大概几公克、2公克啊，或者3公克，然后呢泡个水喝，或者煮一煮当茶喝，这个都可以润喉，让自己的这个身体呢变好。